受到了大家的喜爱。这部剧不只是讲述了金家的世宏撑起家庭中央的故事，更有村子里牛旺等家庭遇到的开心与困难的故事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讲一下接下来的精彩剧透吧。在之前的剧情中，大家的知了之叔得了尿毒症，为了治病，一家人为治疗费用犯起了难。牛旺为了给岳父治病，回到了村里，决定一边照顾老人一边教了家庭。为了攒医药费，牛旺和掌权带着羊进城去赚钱，在一个高大的小区门口停了下来。牛旺站在路边高台上大声吆喝，卖羊奶现买现挤3块钱一斤。掌权一听嫌牛旺卖的价钱太贵，牛旺说掌权不懂行情，这是城乡差别，大老远带羊过来就是为了赚钱。但是性格淳朴的掌权仍然不理睬牛旺的说法，执意大喊羊奶2.5块一斤。牛旺他没办法，于是也跟着喊了下去。此时从远处走来一个女人，似乎是很喜欢这羊奶，要了2斤，兴奋地跑回家取盆子。没想到牛旺和掌权刚来城里就顺利地卖出羊奶，进道很有成效，这两人又紧接着吆喝起来。无论怎样，牛旺和掌权都是很努力的，只要努力就会有收获。这部很有意义，贴近现实生活的电视剧，今天你追了吗？好了，今天小编就剧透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受到了大家的喜爱，这部剧不只是讲述了金家的世宏撑起家庭中央的故事，更有村子里牛旺等家庭遇到的开心与困难的故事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讲一下接下来的精彩剧透吧。在之前的剧情中，大家的知了之叔得了尿毒症，为了治病，一家人为治疗费用犯起了难。牛旺为了给岳父治病，回到了村里，决定一边照顾老人一边教了家庭。为了攒医药费，牛旺和掌权带着羊进城去赚钱，在一个高大的小区门口停了下来。牛旺站在路边高台上大声吆喝，卖羊奶现买现挤3块钱一斤。掌权一听嫌牛旺卖的价钱太贵，牛旺说掌权不懂行情，这是城乡差别，大老远带羊过来就是为了赚钱。但是性格淳朴的掌权仍然不理睬牛旺的说法，执意大喊羊奶2.5一斤。牛旺他没办法，于是也跟着喊了下去。此时从远处走来一个女人，似乎是很喜欢这羊奶，要了2斤，兴奋地跑回家取盆子。没想到牛旺和掌权刚来城里就顺利地卖出羊奶，进道很有成效，这两人又紧接着吆喝起来。无论怎样，牛旺和掌权都是很努力的，只要努力就会有收获。这部很有意义，贴近现实生活的电视剧，今天你追了吗？好了，今天小编就剧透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